大家好，我是小周，今天呢跟大家分享一下一个木雕小白想要入坑木雕需要知道的一些事情。首先，作为小白，最重要的事情就是不要着急去实践。为什么呢？举几个例子吧。第一，木雕呢它是跟刀具打交道的，如果你盲目的上手操作的话，就有受伤的风险。可能有一部分小伙伴认为被刀划一下并没什么大不了的，那这样想就大错特错了啊。有一个例子就是有人被他的刀划破了韧带，到最后呢他的手指就不能够完全弯曲了，只能弯到一半。咱就是说安全问题是真的非常非常重要。第二，很多小伙伴会买了一大堆的工具，到最后呢这些工具很多都是用不到的，只用到其中的一部分，最终白白浪费了很多钱，还占地方，还吃亏，哎，真的没必要。第三，选错了雕刻的方法。木雕的手法有很多很多，但不是都适合小白，用错了方法呢就会导致体验感很差，或者是说制造了一些噪音，被邻居投诉等等很多不好的体验。所以小白入坑木雕之前呢一定要做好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呢就是要系统一点的去学习一下什么是木雕，需要用到哪些工具啊，有哪些方法适合自己。第二件事情就是要很认真很认真很认真的学习安全操作的方法。那么接下来我也用几分钟时间来讲一讲我自己在入坑木雕之后有一些小经验，当然我也不是专业的，大家一定要多看看多了解多学习，要对自己负责任啊。好了，接下来进入正题，我们先来了解一下什么是木雕。木雕和做陶器一样，它是在人类发展历程之中自然而然会产生的一种民间的艺术，它在世界各地都有，只是它的手法或者是风格有所不同而已。我最早是看了卢爷爷的视频对木雕产生了兴趣。卢爷爷处理木雕的方式呢，是拿一个凿子还有一个锤子，这样子一点一点的雕琢木雕，这是比较中式传统的雕刻方法。那么我就以这个为基础来讲一讲木雕的过程吧。传统木雕呢分为四个步骤，分别是起稿、修刀、打胚、修光。就是在雕刻之前要构思好你要雕刻的形状，要画草图，要画辅助线，毕竟木雕它是不能够独挡重来的。如果一开始没什么信心呢，可以从简单的小木雕开始制作。用俗话来说就是磨刀不误砍柴工嘛，那它会用到磨刀石跟弹刀板。小白一开始磨刀的话肯定会不熟练嘛，但是现在比较好的是市面上买的一些雕刻刀都是事先磨好的，也就是说一开始我们不用去学怎么去磨刀，只要学会日常备刀就可以了。当然我也买到过没有磨好的刀啦，以防万一的话还是问一下店家是不是磨好的。那么我们来讲一讲怎么备刀吧。弹刀板有两个面，一个是毛面一个是光面。我们先从毛面开始，滴上几滴磨刀油，再把青瓣涂上，雕刻刀单向的滑动几次，然后再到光面也是这样子反复的操作。传统木雕就是像卢爷爷视频里的一样啊，用一个凿子一个锤子来雕琢木头。细心的小伙伴是不是发现问题了，就是这样的操作方式呢会产生比较大的噪音，显然不太适合我们这种家庭玩家，我们得为邻居的心理健康还有自己的生命安全考虑，所以就需要一个改进的方法。改进方法也很简单，就是用软木放弃凿的方式，改用削的方式来达到雕刻目的，无非就是会多花一些时间。那么我们简单的认识一下各种木料吧。像这边这些颜色比较深的木料呢，大部分都是硬木，雕刻会比较困难，可以用到传统的木雕方法或者是用机器来雕刻。另外呢就是一些浅色的木料了，这里大部分是属于软木，只要刀具足够锋利，处理起来还是比较轻松的。在选择木料之前，大家也可以搜索一下木材的密度，总的来说密度越小相对就会更软一点。新手一般推荐椴木，椴木的纹理性不强而且不容易劈料，是比较良好的雕刻材料。当然椴木还是有一点点的硬度的，如果力气不是很大的话，你雕刻时间久了之后也是会很累的。后来我发现了另外一种木料，就是青木，只看密度就知道它是非常非常软的，它的切削手感呢就像切泡沫一样，非常的友好。缺点是如果想要雕刻一些细节会比较困难一点，所以如果你是不怕影响邻居的小伙伴，那么你可以选择传统木雕或者是用锯子等等工具来加快你的步骤。反之如果你是家庭玩家的话，那么就用切削的方法去切削软木会更加适合一些。
在之前的步骤木雕已经基本成型了，这个步骤就是要对你的木头粗胚进行修整，使它更加成为一个整体，比如说对一些部分进行调整，以及增加一些细节纹理等等。做完了这一步，从某种意义上来说，一个木雕作品就已经完成了。当然还有一些衍生的步骤，比如说打磨、涂装还有保养。打磨很好理解，就是用砂纸等等工具对你的作品进行抛光处理，就是在你的作品上面涂上想要的颜色，各种颜料都可以。那我比较推荐是用丙烯颜料，丙烯颜料它是不溶于水的，那么这样子你的作品就不怕掉色了。还有就是你可以稀释丙烯颜料，简单的薄涂一层，这样子可以保留一部分的木头纹理。木雕的保养方法有很多很多，这一点呢我其实没有太多涉猎啊，只试过一种，就是用这种水性木漆漆，可以薄涂一层作为保护层。这一点呢我可能没有太多的发言权，我只能说我目前用下来比较好的几款刀具。第一款是这两把雕刻刀，它是可以横向握持的啊，可以简单的进行削的操作。第二种是平刀啊，像我用的是东阳的这个雕刻刀，它可以做出一些平面，还有小一点的雕刻刀，它可以做出小的平面。如果要做更大的平面呢，可以买这种啊，算是更大的平刀，还有斜的平刀。然后就是这种 U 型刀， U 型刀其实用的并不多，比较常用的就是备一把小尺寸的 U 型刀就可以了。还有 V 型刀， V 型刀用的还是比较多的，大中小各备一把。最后是这种磨棒，可以对一些镂空的地方进行处理，初期有这么几把刀就已经足够用了。其实木雕对刀具的要求不是很高了，甚至说你拿一把刻刀也是可以雕刻的。第一点，你的手不要出现在你的刀的运动轨迹上面，在握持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如果你的手出现在你刀的前面，那么一定是错误的。使用刀具的时候也不要用蛮力，并不是说左手是握持，右手是发力，有的时候你们要学会右手扶刀，左手发力，那么这样子刀的运动轨迹就会比较短，是比较安全的。还有一个，如果你是需要使用超过七成的力气才能够削得动木头，那么出刀之后你的刀是很有可能是不受控的，这个时候也是非常危险的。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戴上防护手套，总之大家就是时刻保持安全意识吧，要保护好自己的手。还有就是在雕刻的时候不要把手抬太高了，这样子的会导致力量虚浮，把双手靠在稳固的地方，这样子削齿的话会更加稳定一点。好啦，最后总结一下，做木雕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安全绝对绝对是第一位的。那么在保证安全之后呢，大家可以选择适合自己的方法和工具，给自己更好的雕刻体验，让玩木雕成为一个快乐的事情。当然我讲的可能不够全面，大家也可以多去看看，多了解，多学习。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那也请大家给我一个一键三连支持一下，谢谢大家，拜拜。